君，小弟跟为夫人也私访，他要找给老君啊，不仅要三毛出众，而且要司法之妙。哎，陈爷姐，你刚到为夫人家来，带了什么好吃的没有？我买了，是点的往着俺的，说的往着那的，我买的东西不能吃，只能空。哎呀，是这把处理出去的孙子啊！不要说买，就是掉在地上也没有人要的。可小弟就是喜欢。小弟的孙子可多呢，有左的有的，哎，等下的下呀的，我喜欢你这把。你看这孙子上面越造须知心事故大是你。哎，谁叫老西子啊？哎呀，你啊，老西子与我人名字江南，听着他听姥姥会比子孙，一把公孙是两人，大街上争相竞买秋雨霜。用尽总有千金也难忘，四两分银是多事，孙子小弟一心活宽。赵西子也是为夫人的一生，我小弟是师兄妹，可他们并不相识，小弟与他呀上见真迹，小弟真为我喜欢听我老爷了，小弟这些日的事，陈年我命你到魏夫人家里去，魏夫人怎样生？老爷，为夫人生，小弟的事实有长进。好，老爷，陈爷姐带了一把笋，这笋上啊还有名人地的事情。拿来我看，下去。妙计有情，好事好事，巧语潇洒今生我无人心，赵西子，恰原来赵西子情比老。
总先来了。陈爷，快去把小鸡叫来。是。慢。陈爷，你将这把孙子拿去小鸡皮店送来为王。是。你不是错，其真难得呀！家许成龙谁是我？弟子们可惜我这样不难，不知毛。听童儿说出门为友去了。哦，老爷，这是求老爷送来的请帖。哦，这玉壶真子一袋是稀世之宝，说是送与小姐的。神医在往下等儿，家园，你家雷声说禀老夫人，是小姐私有处犯，引来你阴山千寻。是。稀世之宝，珍贵一张，准好好保存。啊，什么人？押上来！什么事？老爷，对院进的门不开，来了一个送去你望他周岁，不生不想岁岁，此日月自在比呀是什么地方？小僧不知。太妃的福音，小姐的素德，对院子与女用餐，东坡无辜来。小僧不知，那我走就是。言不真，举止操作平得为。若是去到金吾人，言是
拖下去，只当死是大吧？是且罢，我有功无犯何罪呀？若想与故事长有冤有仇，堂堂堂位，你真是毫不讲理呀！竟敢阴长老夫，与我送棍绝牌！来，老爷送不得，怎么送不得？什么？你是什么？他才是赵西子。你是什么？老爷，他才是孙子长西子的赵西子。我等着你送官就拜呐！彩莲，小姐见了孙子怎样生？老爷，小姐看了孙子长的事十分满意，那这是他写的。今世一发出去，他也必有少意，须知义务之间，万得吞就真定。我日有哀愁之意，你叫什么名字？我们唱西子。哦，你就是赵西子啊！难道我有家的不才吗？茶叶，快去告诉小姐，是赵西子来了，叫他在手里赶紧滚开，啥是欢喜啊！原来是赵公子，失敬啊，失敬！哎，万不相顾之为礼。哎呀，快去啊！见不少公子。别查，这就请坐。现在月月冒寒来往公子见了，哪里呀？现在查身相亲公子，是公子出门为问去了，是吗？哦，真是。哎，我说，请用茶，请用茶。谁不早小生高士哩？快走你！马上就来呀！什么马上就来呀？请用茶，请用茶。今世不遇公子，真是有幸啊！有幸啊！他为我发笑。恭喜公子啊！喜从何来呀？那我家小姐看中你了啊！这个是玩笑之词。这不是玩笑，是我见丞相与文君的意思。我本想在不有中去，要请前人在此，东北官登上国，亦有为人长者而起。他为望他为来进但是小心负冤
是太傅去参，是天老婆本钱富贵，我不爱如此千金品，你只管催叫年轻来。这里神令我再此一步，作为先本王公子手下。公子，你答应了？这是神难从命老夫乃当朝太尉，小女为军师名分归姓，难道为配不上你？这是神难从命耍真假？昔子我不为并生娘，心与比年紧相随。昔子我不读功名与利禄，不贪荣华与富贵。错了，我与这一根草先冒出中，这就是我。哼，向老夫言出事上，是一不有钱来王道之上，你的一切一回，我为天理学备。老爷，有人前来报话。公子，你在这里好好的想一想，我也对你的回应。这婚姻大事非同儿戏，我又岂肯出错？妻子啊，曹妻子，谁叫你就这样而来有这样而来，我岂能有这样而来？我有这样而去呀！为将女儿许配于我，乃是一片诚心，我有岂可不言而平？不免待我小事一封，谁有一颗一丝为真。是要来利用，哦，
被这些无义，聚会日向而去，却不出广西子本中成家境。哼，赵西子，末日司法不亚于你。你真是好不是对，去！这倒也是的。大弟，你不要跑，我家相公一定会来的。相公啊，这欢喜把我。哦，你家相公也喜欢把我，只要把我家马上到此找。他是谁？下不起眼，请客去，会好事如家庭好。哦，他也懂司法。你看，这就是我家相公写的。谁是他的呀？听我讲小弟生赵西子的事啊，怎么样？也不过如此。我家相公的事啊，可传天下第一。切，难道没有人能他相比吗？听我家相公说，只有他的师妹才与他不相上下。你知道他师妹是谁？他们没有见过你，我也不知道了。你不知道，我知道。你知道？那你说。
是内中有奥妙。戏你又跟到戏，你到底是爱子还是疯子？我也不是爱子，还不是疯子，我乃是讨戏子。你呀，你是爱对爱闹的爱子。这拉拉叉叉真体痛。小娘子，你这个把我看来吗？啊，这把我啊，这把我是我家小姐心爱之物。哦，你家小姐就喜爱把我？我家小姐不仅喜爱把我，而且还精通司法。你家小姐是谁呀？哎，我家小姐来了，小姐。难起。
今你再把我看来，不买的，我要他重金买，重金也不来。啥子真的欢喜，大可送与公子。多谢相弟。哎呀呀，这是在催我之情，我已报答。你不知道，不必多礼。小姐，这孙子我刚从街上买来的，上面还有赵西子写的字呢。哦，我的好友曹喜子送喜，曹喜子啊，他的事可成为天下第一。但是小弟喜爱，我可以将他怀表的酒也写在我自己。不好，我要请小弟指正。赵喜子的字连笔识读不行，哎呀呀，自己的名字都没有写对，怎么能成妙计用计？又怎么能成天下第一呢？我看啊，万不及一个卖字先生。赵喜子啊，赵喜子，你现在总该明白了吧？小娘子，请问你家小弟真心方明？陈爷，小姐，轿子停在哪里？小姐，我去看来啊。
我平年情缘。我与你门庭高低不相当，我与你贫富远子难相配，三季正岁荣王比，百年英雄是不文君不与民生心与比你紧相随，一生记在3岁里。礼遇之意，不等同郎的。小姐，我们回去吧。回去吧。请问你家小弟怎姓方名啊？你问他呀，他就是你6、4月10月江儿岛吧？我想与他配亲的是家大小弟史文娟。小弟，小弟。不想你百里，不想你百里，就会想你。冰儿，你可知道小弟这人无子意？哎呀，你真是一个美女妇。现在清清楚楚明明了吧？他怎么会不来呀？你到门口就等留下的。你去呀，你去呀，我要你去呀！小姐她一定会来的哟。
还有多少话要对你讲？我悲伤情，从未谁来听，已经。
我南乡张的所幸，却在怕是无缘再见一众人。往事有尽恰不尽，往事无尽恰不尽。哎呀，来了啊！阿哪里来的小姐呀？魏老师，你请坐。喜子，你怎么了？魏夫人，相公好像生病了。哦，好端端的怎么生起病来了？我倒懂得一道，娘来叫他看看，到底是生的什么病？我哪里来的病？他差病儿去送信，本转亲母来看病。清晨等到夜黄昏，谁知来了可女一生。性命需要心牙医，不为妻子断病情。纵然你是女娃徒，也乃至妻子母心的美。妻子，娘我来请你看看，到底是生的什么病？我哪里有什么病？哎呀，这病倒是不轻啊！相公这种病啊，一见之意也清醒，两眼望穿太家人，三菜素人自理，四肢不离少精神，关闭身。不理你老人无知，幸福人其命运错把关，身居地平原哎呀，实在这张气量，魏老师怎会知道我心里的事啊？魏夫人，相公到底是什么病啊？幸福因心恰在心，病虽是病，不是啊病。没事没办法治，我就是一个心病。相公没有病啊？病虽是病，不是病，情杀无情，恰越情。一会儿说有病，一会儿说没有病。魏夫人，相公到底是什么病啊？
是佛牙就能够好的呀。王连观察，王峰见不我牛的，这有何用？哎呀呀，这有何用？你呀，真是妄作聪明！你可知这正是一张良方哦？上公可以放假啊，须知那前日以来还早生。
难当水空欢喜。刘氏一子纵横给来临以后女子意家我看这里边给三位呀，也是能治好你的病。那三位呀，防风有何用啊？用来治姜啊。那么王爷观草也，现呀可怜才有大才，这就对了。对在哪里？想太尉谁之故者，对他十分爱才，手里的师傅大人也许能挽回这门亲事。戏子，这房屋可是文娟所生，在此你可知文娟生我之意呀？我明白。你呀不明白，什么？文娟不是说你李朝戏子的子日都没有写好么？少戏子的子日与把我的印上不是极其相似。哦，要是戏子啊！本卷小姐说，我的字还不止一个每日先生，你此去必有情，情女。
文章司法的存在。为国人不是死过吗？死去必有其意。魏老师还不是替我小妹加油啊！去看看吧，去啊！你看你。
生吗？不错，我是美子的。好像啊，你是这里有新造的尸体，不要美子。好，拿来让我看看。灵隐山那有名家神神，好大的口气！哎，这是我家相公说的啊。你家相公是谁？贵居人民才不知大名鼎鼎才。你休要胡说啊！相公，这里有新造的尸体，可要美子。终于真经。不妨困困。相公，这里有新造的尸体，不妨困困。这里有新造的事情，写得一手好字，真是妙不可言。新造的事情，写得一手好字，真是妙不可言。新造事情，写得一手好字，真是妙不可言。上边下方要知什么？大高不了。哎呀，这里有新造的事情，写得一手好字，胜过曹羲字。哎，你这个妹子先生，你在讲些什么？我是新造事情，写得一手好字，胜过曹羲字。哦，胜过曹羲字。怎么？你认识曹羲字吗？曹羲字嘛，就是我。我的东曹好友啊。曹羲字啊，我也认识。你也认识他？只是他不认识我啊。哦，原来是此啊。你既是曹羲字的同窗好友，我不拿去给曹羲字评评。好人想，为继承你的女君才，性命三世几文章。难道你也认识他？
有多少门夫三去举起，他不退富贵与勇往，妇女之言，他是不加我心中十分钦佩他。启文军表弟的真迹，当然是真的喽。我女儿从京买它。哦，你能带去去找戏子拼命？怎么？那就送与你吧。呀，这怎么可以呀？听是找戏子，他是吹他的字啊。什么？他是吹是天下无上，可笑他是狂妄自大，有志在放爱天下，他可比井底之蛙我看你也先不出这好事来。啥子我写出好事来？我真名为是本名叫此话当真？当非，你咋是写出好事来，我就把你为死了。好，这就写。一回苏卷水中啊，你别且把字来下。他可用一落笔来，埋字写在你心字宽。准备看呀，你啊，
早些自杀在三归，三归。你刚才不是才是赵喜子的同窗好友，怎么现在？实不相瞒，我就是曹喜子。哦，你就是赵喜子啊！今日那金先生真是三生有幸，我赵喜子言出自上，来，请上水冒一杯呀！先生爷，你怎么一杯白饱了？哎呀，我还忘了问他的真姓大名。相公，你知道他是谁？呀，他就是你14爷相弟，他为千金，谁家的小姐，为夫人的有生命的师门。那个麦子先生，他可是一个男的。女士，乃是先生。刚才那个麦子先生，你是我家小姐呀。妻女，这乃是妻女啊！这乃是妻女啊！我看你真像个女人我。你家小弟可在讲了我些什么？我家小姐生你是因为是十分骄傲。我家小姐最不喜欢骄傲的人。我一定改，公子啊，今日相为三家乡，两人无数忠情的话，小姐她原在公子走天涯，公子切莫恨了他。相公，
你所说为主。出了说辞了，有人前来审问，老爷要你为主商量。你先回去禀明老爷，使我去开酒会。是。师妹，这便是我是好啊！太尉在西部里聚婚要将而去，这是你自己亲笔手写，事情急于不容啊！这叫我怎么办啊？弟弟虽然固执，但他是分裂才，只要你师傅有大劲，也许能不出弟弟出来。你是在叫我可怜师傅？不但可怜，还得苦是来，你是叫我走他家门，出外有呀？你家有一天下，方知女贼之大，有呀天下。
云鬓风变无心里。为吾最近又不是相杀，故日都待过了几天。啊啦，竟是有人要来提亲，天师那老儿再也不敢偏冒出众，为吾亦要为日遭罪，不知女儿意下是乎？弟弟，女儿不是已经有了吗？啊，母生，你哪里有了啊？弟弟要三昧落真，才落里改变双亲，私定众生为门风，为门女子少教训。弟弟呀，真是我作为聘，男人才是你老母亲。母生，我几时替你做过媒，你疯了！哎呀，弟弟啊，那是弟弟是做媒，实在是你幸运。说的是那个赵西子？哎呀，他呀，他不懂山，结海。
难有三我本想送他进衙门，这里是转阳出去要为民定生。弟弟你真可不随心，亲自许婚又悔婚，只怕旁人要你人转阳出去要挖民生。你真是老父不修心，是他当年来娶婚。至今他自出人错已家错，望弟弟呀，莫再生气莫气当今天下才知道我为你另判高清应许婚女儿记忆许终身，就我琵琶琵琶领家人，我的旨意一着女儿事事不假啊！为我的脾气你是知道的，谁也不能言出是善。弟弟不许理他，实在的他为无恙。为夫人到，为为什么来了？哦，安郎，你去舅舅家庆寿的时候，魏夫人已经来过了，是替儿做媒来的呀。哎，安郎，魏夫人夜里不起，保管你诚心满意。弟弟万怕找不到一个适宜的郎君。哦，好了，你就在屏风背后躲一下，啥是关系啊？喏，就叫衙门咳嗽一声，哎，哭嚎啊！是，哎，好了好了，进去。啊，魏夫人，请坐。哎，魏夫人，请坐啊！魏夫人，是你一个人来的吗？公子出外又要去了。哦，太尉，这是公子的事法，请太尉过问。别听吧，喜事正旺，好事，好事啊！下表人事已有为，几件事法又见其这一年，赵喜子怎能与他相比？太尉，你看怎么样啊？记者难得开出家乡，哦，我自己冒失哦，鸡毛嘛。哎，其冒失哦，太尉，你双戴梦
父母之命，媒子之言，岂能不从啊？定了，十一不二言测是3，11不二言测是3。好，魏老师。哎呀，完了，你不是已经在晕了吗？这报上的去前啊，姻缘不让走尘上，太尉许下怎能听本尊的计划心宽大。弟弟，婚姻8年都别外，弟弟万须细思量啊。也许他是好文章，不顾自今这阳光，是自己人天下上，乱造公子赵东上。只能率领王老人，两人节日好悲堂。对，完了，你看怎样？女儿的终身，生命弟弟做事都是为夫人出征之事，管决不及。妾身理当要老。太尉11不二言测是3，11不二言测是3啊！好，此次妾身告辞。送为夫人，诸位老师。魏夫人，哎呀，你说了半天，还不知道哪位公子的姓什名贼呀？他姓邵。哦，也姓赵，乔爷叫什么名字？小日也少。大爷，大爷，他死于清风崖西，神也是一生。哎呀，魏夫人，我问的是你，他的道叫什么呀？他的道叫什么？叫什么啊？做什么？他叫赵西子。赵西子，干嘛？太尉，确实为何？哎呀，魏夫人，你有所不知，他no，这就是他的情敌。太尉，你要好好的收藏起来，手一定要以示为真。对，要以示为真，以示为真，对，要以示为真。
两位老师，文娟，多日不见老师，实是想念。是啊，一日不见嘛是个山丘，3月不见嘛是个。小姐，你问得不老爷，可问不了老师啊。啊，文娟，昔子离家3月，快手要回来了。你们的事，弟弟心情不正，只怕好事多磨。太尉谁知不正，对他十分爱才。故儿，你叫戏子月夜将我。苦觉才能得真经，苦练才能遇大人。师兄离家万里去，不忘老师在。司法公夫在寺外，若知真理在风影。戏子离家万里走，我为你们做一片心。拜见魏夫人。平安爷娘，你们也在这里。戏子你下出门在后面，戏子在外不好。魏夫人，相公走了万里路，他30岁不怕苦。把这里追我挂上看日间，西看恰鸟空中舞，到夜来灯下就是三根鼓，人家的背铁西陵木，走在路上话是意，坐在衣上也细琢磨，谁人上啊手不灵，10件衣裳9件破，相公自苦不怕苦，今年是下公公。他玩想什么？玩想魏夫人的话，玩想什么？玩想小姐的金玉2年。玩想什么？玩想小姐啊。平安，一路上辛苦了，到里边去歇歇吧。不来，想着我了吧？不本啊。你呀，你也成了一个爱的我啊，不爱的文娟，我去就来。老师。
心中。但愿得功夫过后有心人，但愿得万里有呀在世容，但愿得弟弟爱人多情，但愿得他最是想为老死的娃，也好施法功夫才是娃。你还想什么？想你，想你的金玉良言。人生有呀，女夫呀。想必师兄安在而归？这是我最近写的十个字字，四妹请看。
我喜欢，我爱他将顺之大，高傲傲爽。为老师戏子离家三月，可有所得？为老师，你这也好司法不服才子话，这真是千真万确。我看到了我的稳重姿态，希望我把字字写得优美十足。我见到了空中鸟儿在飞起，明白了字要写得潇洒飘逸。我看到了山上跑步在飞起，懂得了字要写得流畅。我见到了老三个画家，明白了写字要有纹理。戏子，恭喜你，你找到了司法的真谛。这怕辜负了老师的教诲和师妹的期望。戏子老天神
是我最近写的这个字词，老师请看。哎呀，真是什么三分？文娟，戏子的死法原在你的之下，可是现在他有长进。不，请师妹多多指教。真是大事了！这4日之间，定能获得太尉欢喜。太尉到，应是到太尉就到。提亲师妹真是人，但愿今日好日行。太尉此来是路过还是在家？他理当来，像是为文娟婚事而来，真是为文娟婚事而来。巧得很，我本想明天等。不是明天，是有天。有天是8月中秋，为要请前人这子，都来关灯赏月。赏月关灯多中秋，群在之中跳魁星，带来乡亲为父谁，为我文娟亲家女。一定要来的，妾身是当然。高氏为父，宋太尉。弟弟是了些什么？太尉生以上花官人为名，要请前人在此，要为你设新家训。魏老师，你总要想不对他才好。你不用着急，中秋佳节，你这官跑着关路，陪着当花轿，生肖官呀，吹吹当当，谁去宁亲便是。老师，不是有道理。
到好，本位不是到正北配日子，有请。为夫人光临，用银啊，用银！太尉妙手家书，切身凄苦不来。岂过岂过！太尉，今日是谁家书？还是私财人财，以财专心？当然。太尉，切身女一步要身材高八度，太尉见了一定会喜欢。哦，他刚从外面有一回来。哦，太尉，这是公子的事法，请太尉指点。飘色玉龙，娇色金钟，好事法，好事法！哎呀，魏夫人，这事法神功造西子，造西子。当今天下事为亏，龙门身体成疾累，不知太尉空心慌，风流才子这不爱，你知他家之母放屁，不将过上月牙归。我不请他滚灯来。他今日来见太尉，不知他是哪一位？他是一个不为权势，不康不卑，不慕用华，不团夫贵。他可以定亲了。他呀，那人也君才，一见倾心两相爱，灵隐山下营门呀有谁知？他的老丈人啊，怎样？保家女儿不婚配。是此有罪之人，有之之辈，难道还不配做他的承用关系吗？是啊，这是他自己也有错。错在哪里？那一天他夫人愿尽实在，老丈人一见公子心喜呀老丈人他现在是做媒，公子他不生不相城门外，杀命上是一只气得老丈人，一腔怒火心上来。这是这么老夫旁当的赵喜子差不多。外人做媒来陪呀才，老丈人不责诚心不理睬，自出门给不就是算了吗？那他的老丈人也太固执了。是啊，他的老丈人啊，真是太固执了啊！你说的是怎样？他呀，他们就是赵喜子。哎呀，说来说去又是一个赵喜子。老爷，老爷，老爷，什么？有人迎亲来了。
又不嫁女儿，领什么亲啊？老爷，花轿已在门外。哎呀，哪里来的花轿？红彩去，红彩去！老姐，花王朝进来了。你是我红彩去，红彩去，红不得，红不得，怎么红不得？你不是答应人家，就他今天才来认亲的吗？我即使答应过，有凭证。你不是说要以死为证？哎，对，以死为证。喏。正是我的不对，这上面不是写得清清楚楚、明明不？那太尉这是无理举婚，若将而去，切莫错过，喜之不误，中秋佳期。喜之不误，中秋佳期，喜之不误，中秋佳期啊！中秋佳节，我不是来了。喜子，你真是个守信的君子。嘿，你在这里呀，把我做得好苦。原来是你偷的吧？啊，是你家小弟，才叫我家相公的，要得就去抱着抱着。不要是进去。太尉，你许多爱财之人，找喜子才瓦给死，一会你就承接了他们两人的妻子了吧？这还不见过有无大人，就有我起来！太尉，趁此两人之人，先让他们两人成了亲了吧？正亲！哎呀，魏夫人，今天我真没事不正亲啊！太尉，你来快！点起龙凤花车，点起龙凤花车。
在屋里。小姐，你这把我看来，不买的，我要他重金买。重金也不来。啥子真的欢喜，倒可送与公子。多谢小姐。哎呀呀，这是这财我之情，我已报答。你不知道，不必多礼。小姐，这孙子我刚从街上买来的，上面还有赵西子写的字呢。哦，我的好友曹喜子送喜，曹喜子啊，他的事可称为天下第一。但是小弟喜爱，我可以叫他外边的酒一起在我自己。不好，我要请小弟指正。赵喜子的字连笔四度不是，哎呀呀呀，自己的名字都没有写的，怎么能成妙计用计？又怎么能成天下第一呢？我看啊，蛮不起一个卖字先生。赵喜子啊，赵喜子，你现在总该明白了吧？小娘子，岂不你家小弟真心方明？陈爷，小姐，轿子停在哪里？小姐，我去看来啊。
这好机会，大约是那岳将去问君的是百里红
不仅要三谋出众，而且要司法之妙。哎，陈爷弟，你刚到魏夫人家来，带了什么好吃的没有？我买了，是点的往上喊的，说的往上拉的。我买的东西不能吃，只能空。哎呀，是这把抽来抽去的孙子啊！不要说买，就是掉在地上也没有人要的。可小姐就是喜欢。小姐的孙子可多呢，有左的有的，哎，等下的下呀的，我喜欢你这把。你看这孙子上面越造写字写的事故大是你。哎，谁叫老戏子啊？哎呀你呀！好戏子与外人名字将来，听得他提姥姥会比子孙，一把公孙是两人，大街上争相竞买小女兄。用意总有千金也难忘，四两分银是多子，孙子小弟一心活宽。赵西子也是为夫人的一生，我小弟是师兄妹，可他们并不相识，小弟与他俩上见真迹，小弟真为不喜欢听我老爷小弟这是日的事。陈年我命你到魏夫人家里去，魏夫人怎样生？老爷，为夫人生，小姐的事实有长进。好，老爷，崔爷姐带了一把笋，这笋上啊还有名人地的事情。拿来我看。下去。妙计有情，好事好事。小雨小伞今生我无人心，赵西子，恰原来赵西子情比老公，我到本衙
堂，想不到他都先来了。陈爷，快去把小鸡叫来。是。慢。陈爷，你将这把孙子拿去小鸡皮店送来为王。是。岳西春，其真难得呀！家许成龙谁是我？弟子们可惜我这样不难，不知毛是谁是他的呀？听我讲小弟子赵西子的事啊！怎么样？也不过如此。我家相公的事啊，可称天下第一。切，难道没有人能他相比吗？听我家相公说，只有他的师妹才与他不相上下。你知道他师妹是谁？他们没有见过你，我也不知道了。你不知道，我知道。你知道？那你说？同进太阳光，可可年华公子家，小弟四方列些毛，我饮酒情有多少？为中光比乱世美，女子姻缘几百年好，孙子开玉可破金婚，金冠新月遇江涛。你家小姐有才有愿望，这个人蛮不要啊！你我看啊，他真是个爱头母人，该找相公去。好，你吃什么呀？我得找相公呢。好，今天是3月初3，先生在此都在这里吟诗作文，小弟就无法帮我跑来。哦，原来是邓康，小弟呀，小弟，不道你气闷难消，墙外来这内中有
喜，你又更道喜，你到底是爱子还是疯子？我也不是爱子，还不是疯子，我乃是讨喜子。你呀，你是爱对爱闹的爱子。这拉拉叉叉真体统。小娘子，你这个把我看美吗？啊，这把我啊，这把我是我家小姐心爱之物。哦，你家小姐也喜爱把我？我家小姐不仅喜爱把我，而且还精通司法。你家小姐是谁呀？哎，我家小姐来了，小姐。听童儿说出门为友去了。哦，老爷，这是求老爷送来的请帖。哦，这女我真知一袋是稀世之宝，说是送与小姐的。神女在王下等候，家园，你家来生十病老夫人，是小姐私有处罚，引来你阴山千寻。是。稀世之宝，珍贵一张，准好好保存。啊，什么人？押上来！
什么地方？小生不知。言不真，举止操纵平得为。若是去到金吾人，言是切让我投降，不珍贵。我投下去，只当死是大吧？是且罢，我有功无犯何罪呀？若想与故市场有冤有仇，堂堂堂位，你真是毫不讲理呀！竟敢阴长老夫，与我送滚绝牌！来，老爷送不得，怎么送不得？什么？你是什么？他就是赵西子。你是什么？老爷，他就是孙子长西子的赵西子。我等着你送官就拜呐！彩爷，小姐见了孙子怎样生？老爷，小姐看了孙子上的事十分满意，那这是他写的。今世一发出去，他也必有少意，须知迷雾之间，万得探究真谛。我日有哀愁之意，你叫什么名字？我们曹西子。哦，你就是曹西子啊！难道我有家的不才吗？茶叶，快去告诉小姐，是赵西子来了，叫他在手里赶紧滚开，啥是欢喜啊！原来是赵公子，失敬啊，失敬！哎，万不相顾之为礼。哎呀，快去啊！见不少公子。别查，这句请说。实在月月冒寒来望公子见了。哪里呀？实在差生相请公子，是公子出门为问去了，是吗？哦，真是。哎，我说，请用茶，请用茶。谁不早小生高士礼？快走你！马上就来呀！什么马上就来呀？请用茶，请用茶。
今世不遇公子，真是有幸啊！有幸啊！恭喜公子啊！喜从何来呀？那我家小姐看中你了啊！这个是玩笑之词。这不是玩笑，是我见丞相与文转的意思。我本想在不有中去，要请前人在此，东北官登上国。亦有为人长在日记，他为望他为来进再是小心福远配，我功名地居翠罗山必砸红包。老夫手来从应在公子里，八不事事这结果，我知他是不存吧，少有太傅去参，是天老婆本钱富贵，我不爱如此千金皮，你只管催叫年轻来。这里神命我再此一步，作为先本王公子手下。公子，你答应了？这是神难聪明老夫呢，当朝太尉。小人为军师名为归秀，难道为配不上你？这是什难聪明耍真假？昔自我不为并生呀，心与比天经相随。昔自我不图功名与利禄，不贪荣华与富贵，毕生皆在山水里，离女之意。怎样？我等凤凰公子你错了，由于这一根草先冒出中，喏，这就是我。
向老夫言出世上，是一不有钱来往闹几声，你的一切一归，我为天理学备。老爷，有人前来报话。公子，你在这里好好的想一想，我也对你的回信。这荒淫大事非同儿戏，我有岂肯出从啊？这种死的呀！哎呀，曹喜子啊，曹喜子，哎，谁叫你就这样而来哟？越江而来，我岂能越江而来？哎，我越江而去呀！想他为将女儿许配于我，乃是一片诚心，我有岂可不言而平？谁有一颗一丝为非？还是要来利用。为这些无意，聚会日向而去，却不出光戏子，本中参家境。哼，赵戏子，末日四方不亚于你，你真是好不是对，去。
这倒也是的。大弟，你不要跑，我家相公一定会来的。相公啊，这婚喜欢我。哦，你家相公也喜欢把我。